各位欢迎收看有线新闻，我是梁翠丽。佐敦道华丰大厦三级火，至今五人死亡，多人受伤。由于大厦属于密集式商住楼宇，大批居民在窗边求救，消防架起多条云梯救人。王展希报道。起火大厦冒出白烟，有人在窗边求救，有人用毛巾掩住口鼻。消防升起多条云梯，逐一将居民救出。部分伤者要用氧气罩协助呼吸，送院救治。情况相对轻微的居民坐在路边接受初步治理。有人情绪激动，有独居的住户说大厦三楼火势猛烈。我被个嗰啲火烛嗰啲冷声吵醒咗，之后就发现出面好多浓烟。开门嗰阵时几乎乜都睇唔到，之后正常应该系咁向下冲噶嘛，但系我住四楼，所以我向下跑咗一层楼梯就见到好大火烛，然之后好多人都系咁向上行。咁我系咁跑到去五楼之后，企住喺度打咗一个999，之后直到我听到有救护车过嚟，嗰段时间咧都好多人喺度不断嗌救命，同埋好多细路仔喺度尖叫。朝早近八点，消防接报大厦起火，消防员到场随即将火警升为三级，出动两队烟雾队、两条喉灌救。大约一个钟头之后，火势大致包围。大厦位于弥敦道同埋佐敦道交界，属于密集式商住楼宇，附近交通受阻，车辆要改道。佐敦港铁站邻近出口要关闭。有线新闻，黄展希报道。